常见的铺床异响处理起来能有多简单呢 ？Hello， 朋友们，我是正儿八经的戴师傅，今天就带大伙儿一起去看一看咱们家里面的床非常常见的异响是怎么处理的。成本很低，几毛钱，时间呢也很快，只需要1-2分钟就能够处理好。接下来就带大伙儿一起去看看咱们这个客户家的这个床异响，戴师傅是怎么处理的。走了，其实往一小边上。直到我听见一个声音，我确定是你，可你曾记得我？我带来了临界的消息，可我怎么告知你，注定是一场相遇。搞定，可以了。看完整个处理过程，大家是不是觉得这个床异响处理起来也忒简单了点吧？其实像床异响在我们日常的使用过程中是非常常见的，最主要是我们要找出异响的位置以及原因。比如说视频中的这个床，它的异响来源于床尾的腿部，那异响的原因呢？有没有朋友看懂了的？大家可以在评论区留言讨论一下。那关注戴师傅，带大家解锁更多异响处理方式和方法。